那年，结婚的时候，你妈不是说给我买辆车吗？我老伴儿不是说给我买套房吗？这都他结婚，孩子都一堆了，到现在也没买。咱这事得落实一下。发烧了吧？你妈还说我生三胎给我10W，她也没给我呀。你也去找你妈落实一下。10W顶多。我发现你飘了，你以为你剃了个二头，它就飘了。10W 顶多就把那个车给抵了，还缺一套房呢。仨孩子呢，你还缺我一个孩子呢。一个孩子20W，三个孩子30W。